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所以呢，摩西发怒的时候，神重用他。芬尼发怒的时候，神重用他。当以赛亚发怒的时候，神重用他。当以利亚发怒的时候，神重用他。当耶利米发怒的时候，神重用他。耶利米说：“你们不要说这是耶和华的殿，这是耶和华的殿，这是耶和华的殿。这么富贵堂皇，这么奢华，这么美丽，这么魁梧，这么雄壮，我奉主的名告诉你，你们要打败耶路撒冷，要被仇敌所围困，你们就被掳70年，你仇敌要把你们的青年带到远方去。”当这些以色列王听见这些话的时候，犹大的君王跟他们的军官就来把耶利米捆锁了，把他放在监牢，再把他放在枯干的井里面，让他老人家真正受了无情的折磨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但是耶利米不会因为政治的威胁、法庭的控告，他放松他的口，他拉紧他的声音，他要照上帝的话勇敢地讲，死就死吧。亲爱的弟兄姊妹们，耶利米他对他们说的话真的成功了。后来一个年轻的传道人在很远的地方，在巴比伦的地方得到上帝的启示，他知道耶利米所讲的话是对的。什么话呢？被掳是70年。我们看见耶利米太伟大了，因为他不但知道上帝的怒气要到，他竟然看见王不知道，百姓不知道，祭司不知道，先知不知道。这些先知只懂得吃饱饭，他们拿了薪水，他们不照着上帝的道讲话。这些祭司只懂得献祭，要像火上一样的过一日就敲一日钟，献上祭物，拿了祭物最后的部分吃了，再服侍人，敲敲钟，念念经，过一个非常机械化的宗教领袖的生活，而不知道上帝的怒气快要来到。所以耶利米大声呼喊：“你靠这个殿吗？你这个殿为荣耀吗？我告诉你，上帝说你们要失败，上帝说仇敌要成功，上帝说巴比伦要进来，上帝说圣殿要烧掉，上帝说你们被掳70年在远方做奴隶。”哦，亲爱的弟兄姊妹，耶利米又说，将来你们不是指着耶和华你曾经救我们脱离埃及为奴之地的日子，将来要定另外一日，然后你们要说耶和华是带领我们脱离巴比伦的上帝，不是脱离埃及的那一位，那一位上帝就是这位上帝。但你们的纪念不是因为出埃及，你们的纪念是因为脱离巴比伦为奴之地的纪念。这个怒气的上帝正在发出他怒气诠释的时候，所有在犹太的先知都看不见了，只有耶利米看见。而神用什么人？神就用这个发脾气的。